旅行到未知的地方，在偏远小镇的生活体验。旅行是一种探索未知、丰富人生的方式，而偏远小镇则是这一探索的绝佳目的地。远离喧嚣的城市，偏远小镇以其独特的魅力和恬静的生活方式，成为许多人心灵的归宿。今天，我们将带您走进那些隐藏在大自然深处的小镇，体验一种完全不同于城市生活的生活方式。一隐匿于山林之间的静谧小镇。想象一下，您漫步在一条铺满鹅卵石的小径上，两旁是郁郁葱葱的森林，空气中弥漫住清新的泥土香味。这正是位于某个偏远山谷的小镇的日常景象。这样的地方，居民稀少，车水马龙的喧嚣与现代社会的快节奏似乎与他们无关。在这些山林之间的小镇，您可以享受清晨的第一缕阳光，体验到不被打扰的宁静。早晨的空气格外清新，您可以在自家后院的菜园里收获新鲜的蔬菜，或者与邻居一起分享刚刚烘焙出来的面包。这种生活不仅让人放松身心，还让您与大自然建立更深的联系。二、古老文化与传统工艺的传承。偏远小镇往往保留住丰富的历史文化和传统工艺。在这里，您可以看到历经百年依然运转的传统手工艺作坊。例如，在某个隐秘的小镇上，传统的陶艺作坊依然使用古老的制作方法，将泥土转化为精美的陶器。每件陶艺作品都是工匠们用心制作的结晶，不仅美观且富有历史感。此外，您还可能会发现当地人依然坚持古老的节日庆典和传统习俗。例如，每年秋天，小镇上的居民会举行丰收节，庆祝一年的辛勤劳动和丰收成果。节日里，大家会穿上传统服饰，围坐在一起分享当地的美食，唱歌跳舞，仿佛穿越回了古老的时代。三、生活的简单与纯粹。在偏远小镇，生活的节奏缓慢而简单。没有城市的高楼大厦和繁忙的交通，您可以在清新的空气中自由呼吸，享受生活的纯粹。这里的生活不仅仅是为了生存，更是为了享受生活的每一刻。例如，当地的市场上，摊贩们出售的新鲜农产品、手工制品和自家制作的美食，都是对生活质量的执着追求。在这些市场上，您可以品尝到原汁原味的地方美食，比如用新鲜水果制作的果酱或用传统方式腌制的腊肉。这些食品不仅美味，而且能让您体会到当地居民的热情和对食材的珍惜。四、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生活方式。偏远小镇的人们往往与自然和谐共生。他们在生活中充分利用自然资源，同时也尊重自然的规律。例如，在一些小镇上，您可以看到居民们通过收集雨水来灌溉农田，或者利用太阳能板来发电。这种环保的生活方式使得他们的生活更为可持续。此外，这些小镇还常常设有自然保护区或生态公园，供居民和游客徒步旅行和探索。您可以在这里看到各种珍稀的动植物，了解它们的生活习性和保护现状。这样的体验不仅让您对自然环境有了更深的认识，也让您意识到保护环境的重要性。五、深度融入当地社区的机会。在偏远小镇，您有更多机会深度融入当地社区，建立真正的人际关系。与城市里的人际交往相比，这里的社区更加紧密，每个人都熟悉彼此，邻里关系和谐。您可以参与到小镇的各种社交活动中，比如社区聚会、慈善活动或是志愿者工作。通过这些活动，您不仅能结识到有趣的人，还能了解他们的生活故事和文化背景。这种亲密的交流方式让您感受到一种归属感，也让旅行变得更加有意义。总结：旅行到偏远小镇是一种深度体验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绝佳方式。
在这些隐匿于大自然的小镇里，您可以感受到生活的简约与纯粹，体会到古老文化和传统工艺的魅力，与自然和谐共生，并融入到温暖的社区中。这样的旅行不仅让您远离喧嚣的城市生活，还能带来心灵上的宁静和充实。下次当您计划旅行时，不妨选择这样一个偏远小镇，体验一段与众不同的生活旅程。